征讨梁山大元帅高俅，让十个节度使住在济州城外，他呢和他的心腹人亲兵卫队住在太守衙门。当天晚上他吃饱了喝足了漱完了口进门手，拿着象牙的牙签嘚嘚的这皮牙，捏斜着眼睛看了看旁边的张叔夜。张叔夜是垂手侍立啊，连大气儿都不敢哼，因为这个地位相差的太悬殊了。高俅问他，张叔夜卑职在，城中有妓女否？嘿，你说这高俅心多花花，要妓女。张叔夜一听就冒汗了，这回大帅的话，未曾准备妓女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感觉到大敌当前，开战在即，太尉日理万机，哪有那种闲心呢？所以未曾准备。说得好，张叔夜啊，我是试探试探你，你讲话的，大战在即，我哪有那份闲心呢？你真要给本帅准备了，我就砍你点头。你没准备，正合我意。好啊，好啊，下去吧，我有点累了，我要休息。是是是，卑职告退。张叔夜退出去，擦了擦脑门子上的汗，心里说话：呸！去你娘的吧！你装什么正经啊？我早听说了，你随军带着三四十个歌妓，那是干嘛的？你认为我不知道啊？没有不透风的墙，说什么试探试探我？我要真给你准备了，你再说了。哎，准备的正好，这没准备呢，你也没法挑剔，真他娘不是东西。哎，官大一品压死人了，他爱怎么说怎么说吧。张辉也退出去，暂且不说，单说高俅的确累了，躺在床上就睡了。到次日平明，有人向他请示何时进兵。不着急，咱们是远路而来呀，人困马乏，好生休息。另外水军还没到，我就等着战船呐。多等刘梦龙的水军赶到，再开战也不迟。退下去吧。啊，是是是是。大伙一听不着急了，就这么的在济州歇兵五天呐。到第六天头上，水军统领刘梦龙领着水军赶到的，船只都在江河里弯着，他带着亲兵卫队二十多个人骑着马来到济州见高俅。高俅一看刘梦龙来了，哈哈，来的正是时候。回大帅，我晚了吗？没有，提前一天赶到的。真不错。坐下讲话，谢大帅。我且问你，你金陵健康的水师营来了多少人呢？水军15000名。多少战船呢？大小战船2000只。都来了吗？回大帅的话，因为时间紧迫，这么多的船只凑不齐，我们分了两步，我领着一部分先来到济州报道，另有一部分随后就到。我这一部分一共带来大小船只701艘，其他的船只1300多艘，也就是3天5天就能赶到。够用了，够用了。
真的不错。嗯，本帅就等你嘛。这样吧，明儿个咱开个碰头会，决定何时进兵。此次征讨梁山，你的水军至关重要哦。以往失败的经验教训告诉我们，官军没有水军是万难取胜的，非之迷呗。你也累了，回去歇着吧。是。刘梦龙回到船上，第二天高俅就在知府衙门开了个军事会议，十位节度使全参加了，他们是河北河南节度使王焕、上党太原节度使徐经、京北弘农节度使王文德、汝南节度使梅展、中山安平节度使张开、零陵节度使杨温、雁门节度使韩存宝、汉中节度使李存吉、彭城节度使向元镇和天水的节度使金忠，另外还有不少人呢，像过去潼关领着一支军队，虽然打败了，还剩下四万多人。统兵的人松田、夏侯清、夏侯山都跟来了，还有水军的正数统领刘梦龙也都参加了。这高俅居中而坐，后边站立的都是他的心腹人，党世英、党世雄募兵参战，有三四十号。高俅觉着这感觉不错呀，你往两旁看看，这些节度使以及他们的副将个个是盔明甲亮，全身的荣光。高俅满意的点点头。各位，今天在济州咱们召开一次军事会议，大家都来了，我很高兴。俗话说，养兵千日，用在一时啊，有刚得使到刃上，你们说是不是？现在大敌当前，谁呀？就是以宋江为首的梁山草寇。各位休要小看了他们，这些年来他们攻城占地，抢掠为生，甚是得手。高唐州、青州、兖州等等等等，曾一度沦陷在他们手中，后来他们主动撤了兵了，我们才得以收复。哎呀，加一加，减一减，官兵损伤何止万人，致使本朝元气大伤，为此天子十分忧虑。前者佟元帅佟贯因为不知敌情，吃亏上了当，是损兵折将，天子震怒，命我为二路元帅来征讨宋江等人。本帅已经向当今天子保证了，此番必获全胜，以收全功。那么我能打得了仗吗？全仰仗着在座的各位呀、啊！希望尔等一个个奋勇争先，争取报国立功，为主分忧。本帅执掌生杀一国大权，赏罚分明，有功赏，有罪斩，绝不手软呐、啊！啊，你们可要小心了，明日四股造反，五股出兵，大兵是直发水泊梁山。听明白了吗？听明白了，我等谨遵大帅令也。好，人无头不走，鸟无头不飞呀、啊。咱们数万之众，得有个先锋官呐、啊。有道是先锋先锋，有事先行，逢山开道，遇水搭桥，冲锋陷阵在前呐、啊！各位大家看看，谁可为先锋？谁愿意做先锋官？
南团的一，河南河北节度使王焕站起来。王焕今年呢50岁了，别看年近半百，体力精力相当充沛，是膀大腰圆，说话的声音跟敲金钟差不多少。王焕头一个站起来，大帅，末将不才，愿为先锋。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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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老将军呐，我知道你还有个绰号叫王大刀，又叫王一刀，可是真的，嘿，年老不讲筋骨为能，当初我年轻的时候确实有这个绰号，跟大家讲讲为什么叫王一刀。回大帅的话您别见笑，我年轻有把子气力，跟敌人动手之时，只要我攒足了劲儿，咔嚓就一刀，不用费便二便士，就能把敌人斩落于马下，久而久之故此得此绰号。好，大家听见没有啊？好一个王焕，王一刀，希望你卖卖老。黄忠80还不服老呢，何况你才50岁，对吗？是，你就当先锋官，你一个人本帅还有点放心不下，给你配一个副手，徐经啊。徐经站起了躬身施礼，他呀是山西太原上党节度使。徐经岁数不大，今年不到40，体力相当充沛。高俅一指他，徐经，我命你为副先锋官，跟王一刀两个人率领本部人马打强敌，你可愿意？卑职遵命。好，他又转回身说话了，刘梦龙。刘梦龙是水军的头头，大帅，你爹出官职和水兵准备的怎么样？整装待发，一切就绪。好，昨晚上我都向你交代了，大部分的力量全指着你们了啊！你马上返回去，率领水军马上进驻梁山，咱们水陆双方是齐头并进，明白？慢着，你一个人我觉着也有点孤单。他回过头看了看，世雄啊，在。世雄是谁呀？高俅的心腹人叫党世雄啊，他还有个哥哥叫党世英，跟随高俅多年了。党世雄过来躬身施礼，大帅有何吩咐？世雄啊，这样吧，我这人手富裕，你跟着刘梦龙两个人统领水军，你给做个参赞，助他一臂之力。是的。高俅给拨了3000精兵，叫党世雄跟刘梦龙起身上船。高俅一看一切就绪了，把令字旗一晃，祝愿上苍保佑，此一番一战成功，出发，出发喽！咚哒哒哒，3声炮响啊！10个节度使、水军是水陆并进，旗帆招展，是遮天蔽日啊！20万大军，那说着玩呢？人到10000无边无厌，人到10000是赤壁连天呐、啊！又步兵又是骑兵，那哩哩啦啦多是礼毕呀！呵，高俅自同中军是洋洋得意，骑着班超马，手中拿着玉鞭，高俅暗自咬牙，我就不信我赢不了宋江，我就不信我平不了水泊梁山。这样打了胜仗，见着皇上，皇上不定得多高兴，我就得加官进击呀、啊。其实现在我已经是一品大员了，还往哪升？也对不住皇上一高兴加封我个侯爵，
王爵什么的，哎，呵，高俅想到这心花怒放，是眉飞色舞啊。他在后边统军，暂且不提，单说前不正印先行官两名节度使王焕和徐阶，这两个人统兵三万先行嘛，跟高俅距离不太远，正往前走着，有人向他禀报，已经到了聚宝山，继续前进，抢占聚宝山。是，哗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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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哗。正这时，就听见聚宝山方向三声炮响，惊天动地，吓得他们俩人不敢进兵了，赶紧就地驻扎，裂开旗门，往聚宝山下并肩瞧看。就见旗帆招展，水泊梁山的人在这等着，不是一会儿半会儿了。为首的两员大将率领精兵把去路给挡住。上车手这员大将，乌金盔、乌金甲、皂罗袍、凤凰裙，手执长枪，鹿皮套放着一对朱铁钢鞭，大旗上“胡燕”二字。哦，甭问，双鞭将胡延硕。下垂手一员大将，手执双枪，银盔素甲，白马，后边大旗刀斩，旗上绣着斗大一个赌字，双枪将赌平奉命为前哨，把他们给拦住了。呵，王焕把掌中大刀一晃，冷笑了几声，对面梁山的草寇听着，宋江何在？对方没有反应。宋江跑到哪里去了？没人说话。宋江，你何不出来受死？还没人说话。王焕急了，好啊，尔等是聋子还是哑巴？来呀、啊，给我冲！冲啊！杀啊！官兵是一鼓作气冲到聚宝山山下。再看胡彦硕、董平往左右刷啦一分，闪到道旁的树林里去了。再看正中央竖起无数的战旗，其中有一丈八尺高的坐都旗，大旗是顺风飘摆，上面绣着字呢，水泊梁山都头领，斗大一个宋字。往旗脚下并肩瞧看，有人给打着九曲歪把绣金胡罗伞，伞下照定一员大将，凤翅金盔，二龙斗宝，黄金抹勒，十三曲真英，身上配九吞八炸金锁连环甲，外罩素罗袍，胯下压骑逍遥马，掌中擎定三柄大砍刀，往脸上观瞧，黑惨惨的面皮，胖巴达达，眉分八彩，目若朗星，准头端正，方海阔口，三绺短墨髯，是威风凛凛，相貌堂堂。往左右观看，有二十几员男女战将，各擎兵器在两旁保护。哎呦，王焕和徐阶一看，哎，宋江露面了，这肯定是梁山的贼手了。王焕跟徐阶说：“徐将军，你在后边压住这脚，看我打！”催马抡刀是直奔宋江，宋江早等着呢，准知道官军完不了，已经做好了一切准备了。单说王焕离着宋江不远，用刀一指，单而就是小弟宋江不成。宋江笑着点点头，一抬腿把大刀挂上了。那边说宋江拿刀干嘛？你看打仗嘛，骑马使刀对自己也起到防身作用，这叫像不像，做比成样，用得着用不着也得带着。宋江把大刀挂好，在马上深施一礼，报万当兄
对面来的老将军名是河北河南节度使王焕是也。哦，失敬失敬，闹了半天是王一刀王老将军，你知道我的绰号。宋某早就调查清楚了，您的大名威震中原，无人不知无人不晓啊，我焉能不知呢？知道就好。怎样啊，你们折腾得够呛了，哎，现在天兵一到，而还不下马受俘，等待何时？老将军，你说的太简单了，我没法回答，三昼夜也说不清楚。我只是奉劝老将军别给高俅玩命了，哎，咱不说高俅怎么的，就说您，您老不讲筋骨没能啊，年近半百，体力衰弱，你不是当初的王一刀了，人不服老不行啊。老将军啊，你甭打了，回去呢看个热闹，叫那年轻的人过来交手，你意下如何？啊呸，你放屁，宋江你找死，那命来啊。王一刀还不服老啊，催马抡刀是直奔宋江。你想想，宋江身边那么多战将，他能到得了跟前吗？还离着有一段距离的时候，就见斜刺里一马分出，有人大吼一声：“王焕，休得猖狂，某来会你！”飞出军阵是挡住王焕。王焕一看这人相貌堂堂，认出来，闹了半天正是豹子头林冲。